差不多搁3个月烧着行了啊，咱好花欠钱，规个伙仔做伙去挣好无？目标就大伫遮。妈，我来到沙冈啦。你安尼做，计有够奇怪哈。敢若遐试过了尔。我是讲你做的时阵无够认真啊。妈，几落个补助要到期啊，我想讲出去找头路。那你干何啥要顾哈？就算讲你上班，嘛无法度赔恁爸遐2000万债务，还佫有赔偿金嘛。我是好啊啦。这杯哦，真朋友计好啉啦。好。